你们看，这辣椒也太多了吧？难得叫我老公烧个菜放那么多辣椒。我老公也真是的，明知道我不会吃辣椒，还放这么多，就这么一个菜还放那么多辣椒，叫我怎么吃啊？我看他就是故意的。今天我也整整他。哎，干嘛还不过来吃？菜都要冷了。不太想吃，肚子不舒服。怎么了？刚刚上厕所的时候，把早上吃的全部拉出来了。哎呦！你说什么？我刚刚上厕所的时候。哦，不要说了，不要说了，打住啊！怎么啦？让我说完嘛。我在吃饭呢啊，你滚一边去，等我吃完了再说啊。你都不关心一下我的。等我吃完饭啊，我再慢慢来关心你。今天吃的啥呀？不会看的啊，大乱炖。好吃吗？你要吃你就过来吃啊，不吃你就走一边去。我还是不吃了吧，我怕我等一下吃的又全部拉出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到底啥意思？啊，干啥？你干啥？你不要影响我吃饭了啊！不说了，不说了，我不说了，好吧？我坐这里行吗？啊，我坐这里。你确定？确定，我坐这里。我这一说，你等一下再说，我就过来打你了啊！好。哎呦我的妈！不好意思，我没忍住。你不行，你就再上个厕所啊！哎呀，我上什么厕所？我刚刚全部都拉出来了。走一边去，走一边去，好吧？行，我走一边去。不好意思，这是没忍住，这是力度有点大。你走远一点行不行啊？我在吃饭呢。好，我走远一点。这饭没法吃了啊！我忍不住嘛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你胃口了。那麻烦你忍住一下，等一下一起放，行吧？这个哪里能忍得住呀？好吧，你继续吃，我走一下。啊，实在忍不住啊。你干啥呀啊？忍不住嘛。你是不是大里面了？来，我们去厕所看看啊！怎么这么多屁啊？没有，假的，你看嘛，音效。你是存心恶心我对吧？啊，不行，来，干嘛？等下晚上你去厕所里吃饭啊！我不